姐，哎，刚才酒卷怎么卖的呀7块钱一个。给我来一个。先把腌制好了肉裹上面包糠，再放到油锅里面炸个3、4分钟。这是2份的量吗？啊，我们怎么要这么便宜啊？它都是小份，薄里破小哦。姐，你知道吗？我是真的从长沙驱车1000公里过来吃这个酒卷的，真的啊？真的。怪不得听着不像俺本地的。你感不感动，姐？感动，感动的我都流泪了。再把切碎的鸡肉放上去，撒上辣椒。孜然呢？哎，孜然是孜然好吃。哎，好。沙拉酱呢？沙拉酱可以吃少一点点。行不呢？嗯。你尝尝好吃的。好。哎，姐这真好吃，姐。好好吃，姐。你瞅啥？有这不？有这种，但是不好吃，分量还少。你这个多吃哦，姐，看见没？